那有个臭宝说他的桂花掉叶子也不长芽，寄给咱了，咱继续挑战臭宝们寄什么花，帮他救活什么花。这么大个箱子的桂花，那很多的臭宝可能心里边会想，那他这个连快递费都不够，我才寄给你。其实快递有价，技术无价呀，对吧？教给大家这些养花的技术，让你们能把花养好。人这个花友是大无畏的牺牲精神，给你们分享出来。 感谢就算了，别说人家哈，那不好。我一看就像是缺光的感觉呢，水大缺光。来吧，水大。我跟花友们说过，桂花怎么判断来的？你看这个叶子哈，这个叶尖只要是发黑发褐，然后这样逐渐的发黄，这种都是水大的体现，明白吗？臭宝，所以说桂花很容易就观察出来哈，水大缺光，通风上。给花友就说了，花姨你天天就这一套，天天就这一套。好了，看一下图。 这个土的用的是比较劣质的，这位花友，我给你打开看，根系都没长，你还不相信？看到了吗？你这个土，它这个根系都没长进去，明白了吗？这个土很劣质，这个就应该就是几块钱一包的那种土了，而且呢，这个土特别的闷，特别的闷，又用了肥料。你看，你又用了肥料，肥料这个东西，我跟花友们说过，如果说你的土很好，花盆用的也很透气，这个花盆就很好，啊，很透气。 这个土就不行，你这个肥料我都不知道行与不行，这个肥料应该放下去还没多久，啊，就已经完全的就被风化了，这个肥料也很垃圾呀，应该，明白吗？这个肥料也容易烧花，土肥料这两个方面不行，我不知道你花了多少钱，反正老花艺也卖，我总觉得有时候你们买了别人的吧，老花艺心里边多多少少有点难受，我觉得我卖的东西不算贵，嘿嘿，根都已经烂了。 有话说，老黑现在这种还能救吗？我只能尽人事听天命了。我现在就严重的怀疑是这个土里边也有肥料，它又用了肥料，有点烧根了。我就给它洗根换土，重新来一遍。如果能活就活，不能活，我也没有别的什么办法。花友们呀，土不是越黑这个就越好，明白吗？根系没有丝毫生长的迹象，这个花感觉也要嘎了，嘎了呀，上面的枝条都干了呀，剪了。 洗根换土了，等于洗根换土呢，不建议大家冬季操作，但是逼的没办法了。像这位花友就是，这个已经要嘎了，你不洗根换土就要嘎了，这个是必须要洗根换土了。给大家重新来一遍操作，这个花盆底部呢可以垫一些陶粒，这个花友很聪明，用了这种陶粒来垫底，看到没？这个叫陶粒，啊，可以垫，我就不去拿了，也可以用别的东西，你比方说发酵的松林树皮，又或者说这种火山岩，你家里边有石子也可以，泡沫之类的都可以。 可以垫一下，这个是可以实现的，明白吗？让它更加的排水透气。之后呢，就用土了。老花艺这个土，给大家倒出来，你们感受一下。来，这就是老花艺的通用配方土，卖了很多年了，你感受一下，很软，很透气，也没有什么杂菌。因为我们这个就每一批啊，都选的是最好的泥炭了，所以说价格会高一些。一包不够，我再拆一包。 拆这个土的时候呢，这个单线冲着自己有个口诀，单线朝我，从右往左，单线朝我，从右往左，就开了。埋的时候不要太深，花盆和土都要排水透气，稍微压实。有话说，老黑，你能救活吗？这个不好说，我只能尽人事听天命。 好了，接下来呢就浇水了，这便水是必须要浇的，这个没办法。哎，有的花友呢总是省钱省钱。你看，其实我对于新手花友来说哈，我跟大伙说了，我做了这么多年了。你要是于商人的角度来讲呢，我也是让你们买我的东西；于朋友来讲呢，我也还是想让你们买我的东西。加点声音，为什么买我东西？我东西都做了八九年了，都经过测试了，价格也不高。 效果也很好，要是很贵的东西，我跟你们说，你比方这个峨眉灵，这一小瓶卖30块钱的，就二十多块钱，将近30块。我说了，这个东西贵，但是好用。为啥呢？你看这里面，它含量是30%，30克，含量30%，它就是有9克的峨眉灵，明白了吗？所以说你要懂这个事儿啊。有的话说，老王，你那个便宜的这个呢？老花艺也有卖便宜的，这个我们正常卖9块9。你看这里面的含量它比较少，1%，看到了吗？
贵有贵的道理，好有好的道理，明白了吗？便宜的不是说不好用，它里边啊永远都是，你懂这个事就行了，一分钱一分货。好了，恶霉灵跟那个小黄二号都是杀菌药，生根叶呢是刺激它发根。这个会玩的这个生根叶呢，它也不是说激素，它主要是提供营养，提供一个诱导，而不是说那种激发潜能的那种，不是的。你像你要用其他的肥料烧花，用咱们家这个生根叶它就不会，明白了吗？所以说你试过的东西我们都试过了。你看花友，我们这个土浇了水，你看上面浇下面漏，特别快，而且保水性又好，透气性还好，又没有杂菌，而且有机质含量又高，它就是园艺行业里面天花板级别的土了，明白了吗？像老花艺也卖花博士的花盆，是质量很棒，哎呀特别的棒，就有的花友说嫌贵，有的花友就买了这种，也一样，它只要排水透气就行了，明白了吗？之后呢，这个光照是可以给，但是温度一定要合适，如果说低于5度以下呢也是不行的，要在5度以上，这个存活率很高的，那我就给这个花友呢放到我们前面棚里面正常的去接触光照，空气湿度要高一些，如果说花友们家里边不够的话，你可以套个塑料袋正常晒太阳就行了，冬天的光照随便晒，南方的花友就当我没说哈，南方的花友你们就正常操作，然后呢该你像广东地区的花友该避一避强光的话要避一避，是可以晒太阳，但是不要暴晒，懂这个事就行了，希望能帮助到这位花友下回学聪明一点吧。有的话说老花艺市面上全是这种土的，你洗根换土了，我们也要洗根换土吗？老花艺有给大家去做这么一批营养土的桂花，但是养的不是特别哇塞，明年也可以卖了，明年就很哇塞了，现在不哇塞，就是尽量的买那种营养土的就会省很多事，也就是这种腐殖土嘛，也叫泥炭土嘛。好了，觉得不错就得点个关注啊，老花艺会每天给大家分享很多有用的养花知识，我是老花艺，养花自然白乐车吧，嗨嘿嘿嘿嘿。